当时那把剑离我的喉咙只有0.01公分，但是1/4炷香之后，那把剑的女主人将会彻底的爱上我，因为我决定说一个谎话。虽然本人生平说了无数的谎话，但是这一个我认为是最完美的。你再乱动，我就杀了你！我知道，我不动。神经，有100颗牛丸放在我面前，我一口气吃了100颗。你现在让我选择你，怎么可能？你别说了，再说我把你捶成牛肉丸。假如再给我一个机会，我还在选牛肉丸200颗。放回你的曼谷去！这不就是吃牛肉丸那条狗吗？救命啊！你干什么？别忘关注我啊，姐妹。